兄弟们，猜猜我现在在哪儿？绝大部分新疆人啊，这一辈子要来一次海边，看一看海，当一回咸鱼。不做牛马了，这就是新疆人对大海的执念。我们受邀来到了连云港市，体验新疆人当渔民的一天。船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准备登船。现在是凌晨的4点半，我们准备就坐这一艘渔船出海。马上出发吗，船长？看一下船舱内部。马上出发。咱进去海上多长时间？捕鱼大约需要5、6个钟头。船边连个扶杆都没有，一会儿别晃着晃着掉下去2个旱鸭子啊！我会游泳呢，哥。出发，出发！哦，这12月份的海上还是有点冷啊。咱们现在往黄海走的呢。你们向屋里坐着，啊，坐着外面冷。通过现在差不多2个小时的航行啊，马上到那个指定的区域了。它这个不是像咱们一样想的是船开出去网撒上，想捕哪一块捕哪一块。每一家的都有一个分配的一个捕捞的一个区域，而且路过这个海上，你虽然说是看不见这个格格当当的，但是跟咱们陆地上的那个菜地是一样。有些你看人家这是别人家的这个捕捞的区域，你不能把人家的弄坏了啊。所以开船的时候一直都要很小心。干活了，干活了，兄弟们！看能捞上来啥好货，前面还能看见那边远处城市的灯光，现在啥都看不见了。我这么准吗？一下就勾上来了。今天师傅运气如何？哇，这么多！哦，有螃蟹，有收获哇！夹住我手了，这么大的梭子，这是咱们第1网兜子拉下去的成果。啥这个蛇嘛鱼？蛇，纯野生的，我还以为放的是鱼苗子呢。可以，收获不错。现在准备捞第2网兜。师傅，这水有多深啊？这地方20来米吧。20多米。哇！小心夹手啊！我们啊，这螃蟹，哈哈，2个一块进。哇，被夹了一下，小心夹血了啊！哈哈，这么大劲儿吗？这个？被夹出水来了。这一网收获也挺多。哇，这一篓子螃蟹多，这可以。快抓，超哥！刚上来的时候你别抓，凶得很，这螃蟹都是野生的，你看看这个。2个打架呢。咱们今天要捞多少网啊，师傅13网。啊，家里面种地一样，家里面那是相当于10亩地。今天这个捕的渔获不算很多。平时的话能大概能捞多少？平时比这多。1个月收入能有多少呢？方便问吗？放这块是200块钱。今天渔获太少。看运气，1个月18000块钱。我们把这些垃圾一会儿都收起来，全带回岸上去。这儿还是要呼吁大家要保护海洋环境，不要随手乱丢垃圾。太阳出来了，看，人生第一次站到渔船上，在海上看日出。这是啥鱼？蛇嘛鱼啥看的？哇，咬人啊！咬人呐！打人的这个竿呀！雀尾螳螂虾。这啥？墨鱼吗？这个运气特别好，时候这个渔船能打满吗？可以。各种鱼能装满的啊？对，可以。哦，那的确可以。现在准备返航了，回到路上把刚才打的海货挑选一遍。螃蟹大的装这儿，小的装这儿，这装皮虾，另外一筐装鱼。站好啊！这是我们今天抓到的最大的螃蟹啊，梭子蟹和手掌对比一下。这是个母蟹，看都是黄。咱们今天打这些海货大概能卖多少钱？能卖1000块钱。1000块钱，哎，也挺好一个收成啊！感谢大哥，啊，没事。在我们第一次体验这个渔船的渔民的生活啊，希望下一次往后每一次出来的时候都能好的收获啊。谢谢啊。
那书记员赔钱了没赔钱？赔不钱，啊？赔不钱，那不多这。不多，把油钱啥出掉不多，生活也不容易啊，加油吧，为咱们每一个努力生活的人点赞。